大家好，欢迎来到 NFT Alpha 的频道。今天我们照例给大家看一下目前的市场的这个情况。我们还是先从 ERC 20我们开始看。我们先看一下大盘。大盘的话，这两天情况还比较稳定啊。这个大饼是27000啊，多一点。以太是1850啊，1850。我们主要看一下这个佩佩啊。ERC 20的话，现在说实话呀，佩佩之后的所有山寨，我们今天过了一遍啊，这个所有的 meme coin 啊，包括后面的 shit coin 其实都立不住啊。有这个所谓的山顶资本啊，就是有他们就天天去冲这12420土狗的这些兄弟啊，我看了一下他们的这个战绩啊，其实平均下来基本上都是以亏为主啊。佩佩的话是目前唯一一个冲上来之后还是能站住的。大家看一下佩佩过去差不多吧，这过去有一个月正好，从一个很低的位置啊冲到高位啊是5.04啊，现在是5.16啊，基本上还好啊，基本上稳住了，因为它毕竟从底下上来，这个倍数是非常高的，可能得有上千倍啊。meaningful 的话有几百倍啊，应该。所以呢，这是唯一一个在过去这一段时间里面，就是在 Doge 和 Shiba 之后啊，唯一一个冲出来并且能站得住的一个 meme coin。其他的 meme coin 基本上都站不住，当然有些新的 coin 在涨啊，因为它出来比较短时间，稍微放长一点1个月的周期来看，估计也是站不住啊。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大家看一下，这个看一下就行了。佩佩这种币未来走势怎么走，我这儿不做任何预测啊。我只能说现在佩佩的这个 holder 数量还是比较稳定的。我看一下 EtherScan 的数据啊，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 holder 人数，现在是115901个啊。大家从这个曲线能看出来，它其实这个 holder 人数是在稳定往上走的，虽然走的比较缓慢，但是比较坚定啊，比较坚定。那今天其实我们聊了一个话题，就是香港啊，香港23号不是开了一个新闻发布会嘛？从6月1号开始就要发牌照了。之后的话，我估计很快就会香港的这些散户就可以购买，至少可以购买大饼和以太了，合法的购买啊，这个很重要。香港有700多万人啊，这里边有很多有钱人，而且都是跟金融产业有关的人比较多。另外就是香港这个地方是很多跟中国有关联的，包括一些内地的资金通过各种渠道会汇集到香港这边可能会加入这一波合法的持有这些加密货币的一个框架。因为香港毕竟也是中国的一部分，这属于中国这个大的这个地区这个区域慢慢开始对加密货币打开大门。这样的话很明显那可能更多的资金会进来，就会推高这个 BTC 和 ETH 的这个资产价格，也就会促使BTC 的下一个牛市更快的到来。就算当然没有香港这个开放这个政策的话，那 BTC 的牛市按照历史周期看也会到来目前很多人预计可能是2024年，明年或者是2025年可能到一个牛市的高点，对吧？但是香港这件事呢，我觉得它只会第一个可能加速牛市到来，第二个会推高这个牛市的新高在这种情况下，那BTC 以太坊涨起来之后，接下来就是板块轮动嘛，马上就会轮到接下来的这个二线的币种，包括价值币和 meme coin。而 meme coin 的话，每一个周期目前看呢，都会诞生一个新的领军的 meme coin 之前有 Doge 后来是 Shiba， 对吧？那如果明年这个周期币圈大牛市的话，现在很多人看好佩佩我只能说这么多，这个是目前的一个事实，就是很多人是因为这一点呢而持有佩佩，而且佩佩现在的这个仓位的集中程度在不断加剧就是它的头部的比如说前面几百个1000个钱包，它持有的佩佩的这个数量还在不断集中所以呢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大家可以关注至于价格怎么看呢？各位就自己去判断。我在这边必须要再次强调我们这个视频只是给大家讲每天的加密货币这个市场，包括 NFT 在内当然也包括新出来的 Ordinal BRC20 这些token 他们的价格当下的时间，不是做任何的投资建议更不是让大家去买任何的资产，完全没有这个意思而且反而我们是要不断的警示大家，提示大家这个风险。尤其是我们之前做过一些视频，对吧？实际记录我们用一种小白的无脑冲这个 BRC20目前我们已经冲了3个 token， 用了拿出1000 U 来也不多这1000 U 最多就亏完呗，对吧？也没有多少，我们拿出1000 U 来就去冲，按照现在这些网上的这些所谓的大 V当然都中文区为主他们的建议去冲，我们做个实验，那小白按照大 V 的建议去冲，能不能赚钱？是吧？当然我们这个实验周期是30天我们也不能过早的下结论。过去这几天接下来肯定是套的嘛，我昨天看了套了 50%， 今天我们待会儿再看一眼所以这儿我们跟大家稍微就是强调一下这一点，非常非常重要不是让大家去
买任何一种，尤其是高风险的，比如说 BRC20，这是风险程度非常非常高，远远大于我认为大于佩佩，更远远大于 BTC 以太坊的一种加密货币啊类型啊，大家一定要小心。好，我们接着往下看。我们再看这个，那么我们就既然说到这个BRC20，我们就看一下 BRC20目前的最新的情况。我们先看 JPEG 是我们有20%不到的仓位啊，18%左右在建仓的时候。但这个 Satoshi 这个目前的 Satoshi 的，就说它价格吧，就是这个25葱啊，已经比我们建仓的时候跌了，肯定是超过一半了。我印象里面大概是60到70葱，因为我们就不用每个都看了，因为毕竟也不多嘛。当时我记得花了100多 U 嘛去买的，也不多啊。这个我们就不看了，凭记忆啊跟大家看一下。所以这个 JPEG 呢在下降啊。并没有按照之前这个有些大 V 的预期啊，说是要什么呀？这个披萨节之后有反弹啊，今天是5月23号，披萨节之后一天了啊，我没有感觉到明显的反弹啊，价格。我们看看其他的啊，我们先看其他的。今天前面头部的交易量头部的这几个都在跌啊 ，V 也在跌啊 ，V 就是我们昨天说的，你看又继续下跌了吧？昨天这个视频我们记录一下价格0.24左右，今天是0.2啊，这就是啊，有人说是深圳盘圈，我不知道是不是深圳，但肯定啊是线下的这个。某些组织啊，在组织这个一些人啊，我们也不能用大妈这个词不太好啊，反正就是组织一些人啊，在线下去买啊。这个照片那天我们也给大家看到，放出来让大家看了，所以这个是很明显坐实的啊，就是不能叫盘圈吧，反正是有组织的去炒作的一个资产。那在它之后不是有一个 WH33 嘛，就跟它有点类似啊。我们看看有没有啊，这儿。有一点略微的涨幅吧，不是很明显。但是大家看啊，你看交易量排在前10几的啊，BRC 都在跌啊，都在跌。我们其实也不用每天都看了，目前就看见这个大趋势都在跌。奥迪我看看有没有，奥迪已经跌到 9.94 了。昨天我们记得看是10点几 U， 对吧？大家可以看之前的视频啊。好，那奥迪也是这么跌的，那其他就更不用说了。奥迪也算是这个 BRC 里边共识最强的。西巴跌到 0.09， 比昨天又稍微跌了一点啊。好，其他就不用看了，其他那个还有一个很小的我们就不看了。所以啊，大家发现了吗？BRC 这个20这个资产类型，就是我们现在已经总结出一个规律啊，就是热点只有那么1-2天，就是每一个新出来的东西啊，往上涨也就这么一天，掉下来也就一天，大概加起来2天的时间。现在看起来能站稳的很少很少。如果说相对来说大家都共识啊，认为能站得比较稳的，也只有 ORDI 这个。但是不是说让大家去买啊？大家再次强调啊，我们只是看价格啊，相对来说跌幅比较少，但是还是处于一个下跌的趋势。而且这个东西将来怎么走不知道啊，不知道。当然也有人分析，今天我们的 Space 其实待会儿我会给大家稍微看一下我们 Space 的这个主题啊，稍微讲一讲。我们先把这个市场情况过完啊。BRC20我们就看到这儿，基本上跟昨天差不多，还是略微下跌了一点啊。也就意味着我们的仓位其实现在肯定是浮亏50%左右吧，可能还稍微多一点啊。那目前这个情况，这是第4天了，不着急，我们有30天的时间可以看。这个我已经刷新过了啊，这个是 Magic Eden 上面的。我们现在目前就是用 Magic Eden 来看，Bitcoin Frog 的继续下滑，地板价啊，这个 New Yoto 新妖都这个价格跟昨天比我没有印象啊，可能差不多，我没觉得有什么特别大的变化。这个 Pingos 也差不多啊。NPC Ordinals 跟昨天也差不多啊，差不多，就是倒是没有明显的跌幅。我们看看河马也差不多啊。那个裸蛙不见了，裸蛙现在在哪儿呢？有没有裸蛙？在这儿。裸蛙价格也是差不多吧，稍微跌一点啊。反正Ordinals 跟 BRC20差不多，就是比昨天相比呢，价格稳中有降啊，就是还是降了一点啊，但是不明显。新的好像没有，我看啊，今天新的还是昨天那几个，对吧？新的好像没有很明显的，我们就不看了啊。所以跟大家看一下，现在整个 Web3 是一个什么情况？主要的2个大的主力币种啊 ，BTC 和以太啊，企稳略有反弹，但是之前啊涨起来的这些啊，怎么说呢？就是靠情绪推动的，不管是 PayPay 这种 meme coin， 还是Ordinals， 还是 BRC20都是稳中啊略有下降。略有下降，当然头部的相对比较稳 ，PayPay 和 ORDI 相对比较稳啊，包括这个青蛙嘛，Bitcoin Frogs 交易量还是比较大的啊，但是价格呢还是略有下降，这就是大概的情况啊。好，再快速过一下今天的我们的 Space 的这个讲的一些币圈的新闻，我们这个是周一到周五啊，每天北京时间每天晚上11点啊有一个固定的时间啊，这个 Trader Space 节目大概2到3个小时会啊。
就当天发生的 Web3 新闻热点做一个评论。当然也有很多啊，这个叫什么呀 ？Web3 的这个用户吧，自发的上麦来讨论。这里边也有大 V 啊，也有 KOL 都有，但是我不认为这里边大 V 不大 V 的有什么太大的这个关系。有的人可能粉丝只有几百个，但是观点一样很精彩啊。有的人粉丝可能几万个，但照样说不出什么东西来啊。我觉得这都不算啊，这个我们不用大 V 来称，我们就是说这个 Web3 目前的参与者啊，这些人呢经常会上来这个来跟大家聊。我们今天聊的几个话题啊，第一个啊，这个其实是按时间顺序倒着来的，因为我们是最新的东西放在最前面，因为我们是往上加嘛。第一个就是币安出事，币安出事其实是来自于 Mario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Twitter Space 的 host， 他应该是说最大的啊，在整个 Twitter Space 里面是最大的 host， 他自己说啊 ，host of the Twitter's largest space， 确实，大家看一下他刚刚结束的一个 host 一个 space 啊。这是关于币安的，这就是币安那个刚才我们说的币安出事的这个来源啊，是从这个 Mario 这个 Space 我们得知的啊。他这个有10万人参加，10万人前后收听过啊。但是他会聊很多这种 Web3 之外，它是一个 general 的一个 news 的这个平台啊，一个 Space host。他聊一些相对来说时政类的话题，比如说美国的这边爱泼斯坦啊，跟比尔盖茨之间的这个问题啊，这个但是昨天了就有41万个人听啊，所以它是非常非常大的。它这里边今天就报道了这个币安这件事，简单说一下啊，这里边的细节我就来不及 cover 了，就是说呀，币安在某银行啊，某银行发现币安在他的账户里边，除了有这个币安自己的钱以外，还有用户的钱，也就意味着币安这个交易所跟 FTX 一样，它其实在用户资金和币安自己的资金中间没有防火墙啊。当然这仅仅是这件事不能代表出什么大问题啊，但是这可能会引发一系列的监管或者说这个风险啊管理的问题，导致 FTX 那种崩塌出现啊。所以这个事情在欧美啊，在过去24小时啊引起了比较大的关注，有的英文区、中文区讨论的事儿人稍微少一点，我们今天稍微讨论了一下，也不是很多啊。好，这个就先过一下。第二个就是聊香港这事儿，香港就刚才我其实已经聊过了，就是香港的这个政策啊，包括散户可以买啊，包括有很多资金通过一层一层的渠道又渗透进香港这个地方，合法的持有加密货币啊，会啊加速比特币牛市的到来。这个大家都比较认可啊。经过我们今天的讨论，很多人都是这么看的啊。那比特币炒完了之后，它的财富赚钱效应和溢出效应会溢出到哪里呢？就很多领域，比如说传统的 DeFi 对吧，里面的价值币，比如说这个新起的这个 BTC 生态链啊 ，Ordinal 和 BRC20，也比如说 ERC20上的这个 Meme Coin， 就是以 Pepe 为代表的，对吧？都有可能。具体往哪走啊？大家各执一词啊，各有各的观点啊。我觉得我们的这个 YouTube 的这个观众，你们也可以自己去判断。相对来说啊，比特币生态链上的东西会不会率先啊吃到这个溢出效应呢？有可能，因为它就是在比特币上嘛。其实你持有就跟当时持有这个以太坊 NFT， 你其实变相持有以太坊，对吧？那今天你持有 BRC20 或者 Ordinal， 其实你就变相持有 BTC， 因为它是用 BTC 竞价的。所以啊，这里边大家自己去品啊，我这儿就不给大家一个明确的这个分析。其实我们也没有人知道答案，都是一些观点啊，观点其实不重要，大家也不用听太多。第三个就是所谓的 OKX Unisat 对决，这个很有意思。这是 OKX 今天啊非常隆重的、大张旗鼓的推出了这个，看这儿能不能看到他们好多这个消息啊。最近他们的这个一个是BRC20的钱包，再一个啊就是交易平台，就是现在基本上 BRC20啊所有的 token 都可以在 OKX 上面去交易。你看它这推出来了，这个使用 AX Web3 钱包探索 Ordinal。BRC20 也是 Ordinal， 大家明白吗？所以它其实就包括了 BRC20 在内了。标准已通过审计啊等等的，我看啊，你看他这边提出了一个明确的口号，叫 Web3 入口一个就够了。这个很有意思啊，在5月12号的时候，当时有一个公关稿啊，就是 OKX 和 Unisat 是目前BRC20 最主要的钱包，90%多的这个 BRC20 的交易都是通过 Unisat 钱包以及它的交易市场完成的，就是我们天天看的这个东西，对吧？那现在呢，5月12号呢 Unisat 的这个创业团队大概有几个人的小团队啊，跟 OKX 搞了一个联合的声明，说他们要跟 OKX 一起啊去共同制定这个行业的标准。但当时我们就觉得很奇怪啊，这个其实有点像与虎谋皮嘛。OKX 做这个事儿，那肯定是要吃这个 BRC20 这个交易市场蛋糕的，对不对？他不可能，当然除非有一些幕后操作，比如说他们有换股，或者说因为现在这个团队就直接把公司卖给 OKX， 这有可能啊，这个我们不知道，他们也没有公开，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仅就 Unisat 的这个网站啊，包括它的钱包交易市场与这个 OKX 它的这个交易功能相对比，那他们肯定是零和嘛，这个市场百分比满就是100%，对吧？那如果 OKX 这个交易量起来了，占比高了，那必然就代表着 Unisat 降低嘛。所以啊，我们这个 space 啊，我们今天聊的就是
其实 OKX 和云端下载机开始正面对决了嘛，但这个正面对决就在他们搞联合的声明啊发出去之后啊，10天啊，这个也挺有意思的。谁能赢呢？我觉得大部分人还是看好 OKX， 毕竟它是大的平台，它又是大一统的解决方案嘛。你在上面可以交易所有的东西，包括以太坊，包括这个 BTC 生态链上的 Ordinals 和 BTR40， 对吧？所以这是大家一个预计吧。后来我们花点时间聊这个 Penguin 啊，就是 Party Penguin 胖企鹅，他们最近有一个很牛逼的事情，我昨天视频应该说过了，就是他们在亚马逊上卖这个商品啊，周边商品卖了50万美元，那是前2天了，现在可能更多了，我们就不多说了。最后还有一个什么呀？我记不太清了啊，好像就是这个我们讲这个盘圈现在开始渗入到 BRC20 生态了啊，这个大家一定要小心。再次进行风险提示啊 ，BRC20 因为它的资产的数量极其的少，它的 holder 地址一般就只有几百个。我说新发的这种 Audi 是比较多的 ，Audi 是有可能上万个了。这个大量的小的这新的币种就只有几百个，600个、700个、800个，非常容易被人操纵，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好，那今天这个视频我们就快速过一下市场情况，以及我们今天啊这个 Space 讨论的这个新闻热点 Web3 相关的啊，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明天的视频我们再见。